朋友们好，我是阿成。上次跟大姐分别了之后，本来想打算第二天就去新城古城那边去玩了，后面在这个地方休了一天。休了一天之后，就发现好舒服啊，从未有过的舒服。可能就是这段时间太累了吧，太困了，所以在这个地方就好好休息了几天了。今天打算重新的更新视频了。今天就是想打算再去那个新城古城那里去玩一下，白天去啊。上次去过一次，是晚上去的，黑麻麻的看不清楚，很多店面都已经关门了。所以今天想打算白天去看一看，再去玩一次。明天就去那个龙回头那边去玩一下，海边的，也是这个新城这边的。今天白天的时候去拿了我的快递啊，就是上次下单到这边的那个粘小黄车那个胶还有那个碳，已经拿回来了。这个地方已经被我粘好了，看到没有？上次被车撞了，缺了这一块。白天的时候拿回来的时候把它粘好了，现在已经是下午了，半天的功夫已经粘得挺紧的了。感觉差不多干了，上次这里都缺了一块了，已经被我补回去了，用那个胶硬补回去了。不粘的话不行啊，这个地方上次都开裂了，如果下雨的话肯定会漏水进去的。现在就不用担心了。在黑暗里徘徊，在孤单中等待，等待，等待命运安排。我的春风何时来？带我走向大海。谁能想到感情还能出卖？现在来到了新城市的这个南河大桥这里来了，这里很大的一条河，上面那个冰也慢慢的都化掉了，化掉一部分了，还有少量的冰在上面。那河上面有很多那个野鸭跟白鹭啊。我已经来到古城这里了，前面有个进入古城的大门，这里是古城外面的街道，很热闹啊，卖什么的都有。这边上很多摆摊了，看一下，大多数的是卖这些铁板鱿鱼的，这边也是。我现在进去玩一下，看看这城门，上面还有2个兵在守着。哦，进城了。这城里面这两边其实都是那些商店来的。上次在那个山海关古城那里也是一样的。都是比较商业化，这里面卖各种各样的这些装饰品。是采用西藏高原牦牛角精致。看一下这个石狮子啊，这是他们这边的一个民俗啊，就每年的正月15这个地方会排满了人啊，
都会来摸狮子，反正是它这边的一个风俗来的，就是新城古城这里面，听说是那个崇祯皇帝啊，这个牌坊是他设立在这里的，这个狮子也是。保存的挺完整的，来摸一下狮子，入乡随俗嘛。他们那人多的时候都是排着队来摸的哦。这里面应该是分东南西北4个门的。前面有一个大门。老板。老字号这一家买了点这个绿豆糕，卖了很多年了，在古城这里面啊，看看这样绿色的，吃着还可以啊，挺浓的那绿豆的味道，看看这里面。上面那旗上面写着个圆字。哦，我现在来到了这个周家住宅这里了。这里听说以前是免费可以进去参观的，里面是一个四合院的房子，就是以前地主家的房子可以免费参观的。但现在这个大门紧闭啊，关上了，进不去了。看看那里写的周家住宅，应该现在是在修这些路啊。没有开放，里面是一个四合院的，我从这个缝这里能看得到里面一点点，进不去啊，这个门关上了，本来想进去参观一下，看看这些门都是以前老式那种啊，和我们老家那种大厅那种，就是大家合在一起住的那种房子，基本上都差不多。这里还有副门呢，一个小门，这个大门。这座古城里面还是比较多这些现代化的这些建筑的，甚至这里面连卖电动车的都有。那个地方就是卖电动车的，不过比较冷清啊。这是一个旅社来的。这古城这里面基本上就是这样了啊。比较冷清啊，冷冷清清的，没什么人，都是一些店铺。好，我现在出去了，去找个地方吃饭。在这个新城市中心古城边上，这里发现一家餐厅啊，进去吃个饭。吃米饭呢，有吗？啊，米饭有，这是15块钱一份，连米饭带菜，菜可以打4样，2个荤的，2个素的，他们都这么吃的。这红烧肉是吧？红烧肉，来一份吧。来一份红烧肉，还来啥？那是土豆吗？土豆条。15块钱4个菜，2荤2素，一家自选快餐。啊，肚子饿了，吃个饭先。吃了饭回去睡觉。红烧肉。
看看外面下多大的雨！哎呀，好险！哎，这雨越下越大了。刚回到小房车这里，它就下大雨了，前面还没有下来，刚回到这里，慢慢的越下越大。如果说我再晚一点回来的话，绝对就被淋着回来了。今天运气真是不错，刚回到这里下雨，然后就是白天的时候把我小房车破裂的那个地方把它粘好了，不然的话肯定又进水了。下这么大的雨，现在。今天主要就是到那个新城古城那里去玩一下。上次晚上去过一次，看的不是很清楚。这次白天看了一下，街道上没什么人，冷冷清清的，里面也就是那个情况了，大家也看到了。不过也算是一个从古至今保存的比较相对完好的一座古城了，是被称作4大古城之一的新城古城这里。明天的话，我就是继续往那个方向走啊，到时候去海边那个龙回头那里去看一下，去玩一玩。哎呀，下这么大的雨，睡一下，先躺上睡个觉去。今天我都没有睡午觉。哎呀，这下雨天睡觉别说还挺舒服的，很解压，感觉是。